今天这个车的话是行驶过程中吱吱吱吱的异响，来你们听，听见没有？我们现在就升起来检查一下。经过我们对这个底盘检查，这些球头啊、支背胶套啊均没有问题，都是好的。打开机盖对这个车辆再次进行晃动的时候呢，发现是这个减震器这个顶胶坏了。这个减震器顶胶这个胶套老化损坏以后呢，就导致减震器严重移位，和边上这个铁块产生的一个摩擦，就发出个声音。它本来的话是像这样的，它是在正中间的。左边这个的话，胶套也是老化严重，但是还没有发生移位。平时有很多私信说是这里异响什么问题，那里异响什么问题。其实这个还是要以实车检查为主的。就像这个车来的时候，车主说会叽叽叽的异响，然后这个刹车盘的话有很深的凹槽，转起来就会叽叽的异响。我们以为他说的就是这个声音，结果偷懒了。也没有仔细检查，也没有试车，直接刹车盘关了。试车发现，其实这个他说的这个声音的话，根本就不是行驶叽叽叽的异响，而是这种轻微的颠簸的话，它就吱吱吱的异响，所以就啪啪打脸。还是要以实车检查为准。不该偷的懒的话，还是不能偷的。就像底盘异响这个问题，因为影响底盘异响的因素很多，各种胶套啊、球头啊很多。很多时候还是不能单凭说是你这个形容叽叽叽啊或者噔噔噔啊，我就知道你说的那个是什么东西。很多异响的话是实车检查的话都很费力的，都很难检查出来的。现在这个减震器已经拆下来了，你看这个中心孔的位置，发生了一个很明显的偏雷。像这种减震器不带转向的话，拆前的话还是要打好记号，等一下装的时候位置的话就不会发生偏差。新的顶胶的话也在相同的位置打上记号。哎呦，这个损坏了的顶胶里面的胶都已经老化了、碎了。这个呢，就是我们这个减震器的组成部分。现在呢，我们只是要把这个损坏的这个顶胶的话，更换一个这个前熏延长。对准刚才打好的记号。其实这个减震器本身的话，它也是有这个标记的，但是这个标记的话，不太好看。你自己打的嘛，这个方便你自己好认。看，现在这个就没有什么异响，这个也回到了中间的位置。现在问题来了，这个光刹车盘的钱该怎么收？该不该收这个钱？它这次的问题也并不是因为那个刹车盘引起的，但是它刹车盘确实是非常深的凹槽，也确实会叽叽叽的响，这该怎么办？在线等听机的，赶紧出个主意呗。